边户的主卧的卫生间发现呢有侧漏，木地板呢它就有一些防潮垫，一些潮气不能及时散发的话，就会导致发霉呀、反碱啊这种情况。第二种情况呢，就是首年供暖呢，因为冷热不均造成的一些露气和湿气一直排不出去，发霉啊这些问题，不只是1户2户或者7、8、10户的这种问题。我们现在是集中性爆发，出了维修方案之后呢，我们第一时间给大家公布这个事情，我们会一直给公司反映。现在他们这个原因正在初步调查。